昨天的阿玛，啊，找到人了。据我报，这个许湘子女士啊，2月12号，下午3点的时候通报给警方，然后那个有关人口协寻啊，然后自己在昨天2月13号的时候啊，下午请我们那个消防及我们义消、地消还有民间友人一起来协助搜寻。啊，具体他失踪地点啊，大概距离凉亭大概是有到2至3公里远。然后研判啊，我们今天早上找到他的时候啊，他是在溪谷河床那边啊，研判应该是失温而导致死亡。